我比较佳，我是伟佳。有些有肉，我是肉肉。继续来做一期拜拜家，我们这一期的主题是潮人一个月要花多少钱。在桌子上面摆满了我这一个月收到的部分我个人觉得比较满意的单品，很多是有些不知道的，这就过分。我还有好多事情你是不知道的嘞。那就让佑姐来猜一猜价格。那我们分为鞋子、衣服、周边产品，就是各位潮人喜闻乐见、见钱眼开啊，不是见血眼开的一些东西。来，我们首先来看看海吉这一双，是2018年发售的 SB Dunk Mid 白寡妇，整一个鞋身都是用翻毛皮所打造，鞋垫很漂亮，有一个蜘蛛在，它有一个藏小东西的口袋，可以这样子打开。2000 No 1800 No 1496元，买得好。那他跟我送的遛狗比呢？遛狗好看。下一双鞋子呢，我只想给你们轻轻的看一下，因为我接下来还要拍一期节目。就 Nike by You 的定制服务当中，我自己做了一个我很喜欢的。噔噔，哦。我把它命名为血腥棕蛇。那这双鞋子的细节介绍接下来会在以后的节目当中让慢慢说。价格不用猜了吧，官网都一样。多少钱？999 No 1099，这么贵。第三双鞋子是这一个 Labibus 的小拖鞋，这里又有一个小细节，就这是货比佳佳的定制款，谢谢我一伟哥正品 Labibus 的拖鞋所做的。这个无价，不用猜价格了。现在说一说我这个月就收到了一些帽子， CPFM 联名 Human Make 的一顶白色的刺绣帽，这个帽型其实它比较大，就适合你这种大头。对，你的头才大。戴上去就很有这种休闲的味道。399错，450，还买了一顶 Human Make 2020 SS 六片的刺绣星星帽，帽型其实差不多了，跟刚才那一个稍微会小一点。然后我是在 Future 店里面半买半送给我的。350错，299了。就本来呢他们是要送给我的，我为人非常的关张啊。广东人有一句话，收完收，搂完搂，就是再熟都好都是要放好当的，不能白嫖，就跟我平时教你们的一样，不要白嫖哦，给我关注。第三顶是来自 RDET 新一季的产品当中我个人很喜欢的这一种有点霓虹灯蓝色的一个刺绣，后面呢是用了双绑带的这一个设计，比较有设计感吗？价格299啊，299。还有一顶是巴巴马的这一顶落叶洗水工业风蜿蜒帽，它的帽型稍微会有点不一样，它有点像那种军帽，它前面这里会平一点，因为它是一片的布这样子缝上去，这里金属的 U 型锁的扣子。349吧，错，149。好吧，那接下来说一下衣服。这一个呢是我这个月入手的，我个人觉得挺不错的一个联名，雪碧晶晶亮透心凉，来自 Pisper Man 太平鸟男装跟雪碧的这一波联名。我入了两款，第一款呢是这一个雪碧的大 logo， 然后有绿色的重洗水花纹的 T 恤，这一件其实穿上去之后呢我觉得是比较绚丽，因为它这种重洗水的花纹呢有点大理石的感觉，同时它这个绿色呢也很吻合说雪碧的那一个主题嘛。我们以前总会觉得说太平鸟男装出的都是很多商务男装的感觉，但其实他们现在呢跟很多的潮牌啦、跟很多的潮流 IP 啦都有联名，接下来以及他们也会跟可口可乐的公司进行一些 IP 上面的联动啊，我们都非常的期待。同时我觉得大家可能看了很多可口可乐的联名的东西，那偶尔换换雪碧也是比较清凉的，换一些口味，它的做工上面呢还是比较讲究的。349 No 398。我买的是大码，大码就可以比较宽松一点了，我的体型穿的话。那还有这一件呢也是他们这一波联名的另外一件单品， Polo 衫，英文 logo 然后还有文字的一个串标，比较休闲一点，同时它是宽大的版型，在里面呢你可以内搭一些长袖的 T 恤啦或者半袖的 T 恤啦来穿呢都是挺好的，但你实在觉得说哇太热了没有办法，单穿也可以，内搭是一个潮流的态度，不要问我热不热，潮人的热不叫热，潮人的热叫潮。然后这两件其实大家都可以在他们品牌的天猫店可以看到，因为他们现在已经上架了。好吧，那我们继续说一下周边的东西，就这个包包，这个是来自 Inaokomi 的全手工的作品，佑姐一度想把它顺走，因为它这里用到了很好看的这个格纹嘛，以及腰果花。799错，899啊，还不差一点点吗？这个陶瓷杯非常好看，主要是它的字体非常的漂亮，周边应该199
吧。错，438。但它这个就烧制的很漂亮，你看连边边这里都是有红色的一圈的烧制。OK， 那我们说说配饰，这是一个很精致的吊坠，来自 Cash Hood 手持 AK47 的小天使吊坠，加一条55cm 的法国链。但像这一个呢，它是用 S925 银镀金来打造的，所以它会比较防过敏，没有那么容易过敏。799。错，这一个是750元，这一条链子是230元。那还好啊，一套下来1000块，还好是不是？能下来就行。然后这一个是一个小蓝钻十字架的吊坠，加一条麻花链，这一个是50cm 的，给你们看一下这个小十字架，其实是很亮的。它这个小蓝钻549，差不多。吊坠是350元，链条是220元，就是570。哦，就600块不到。OK， 不知道这个裤子价格、多少钱？1800。错，1798。就是啊。Hankus 的一条机能的七分裤，然后它是吊档的。很多人可能觉得，哎呀，什么裤子啊，那么贵啊？你有这个价格，你都可以去买什么什么什么东西啦。对对。但实话实说，别人在欧美卖的很好啊，它很多不同的细节，而且它拼接的非常漂亮，非常厚重的一条七分裤。最后说一说一些男生的小玩意了，之前给介绍过那个战斗暴龙兽嘛，又做了一只奥米加兽。这个重涂之后呢，色彩比较好看。500块。错，540元。是热爱童年，是不计较钱的。这一只公仔对我来说就意义还是蛮深的。它是来自 Damn Toys Gangsta's Kingdom， 就是黑帮王国的一个主题的公仔。我是上一年我刚刚离开电台出来全职做 up 主的时候，我下了定金，然后等了真的足足有1年多。这个非常漂亮，它做得很精致。哇，好适合你哦。做得很精致，然后还有一个大雕的披风，枪啊、首饰啊，然后拐杖啊，各种各样的东西都在上面。这个1099过分吗？差不多1080。这跟你太像了，那个眉毛，你做一个那个表情，觉得像的吧？像打在公屏上，快点。那最后说一说一些学习用品啦。The Dunk Book 320元，然后里面有很多一些非常珍贵的凳，虽然得不到，但看一看也不错。我买了这一本480元。云硕说鞋呢，就是国内的球鞋收藏家云硕。中文介绍全部在里面了，所以我觉得如果你喜欢 AJ 鞋款，喜欢一些老球鞋，你也看不懂英文，看不懂日文的话呢，你可以去买一本，我觉得非常有意思。好了，那以上就是今天的拜拜家啊，算一算总共花销了是这么多。我最近老在想一个东西，就所谓的潮流会不会就是一场骗局？谁能定义什么是潮流呢？潮流就是你买自己喜欢的东西，能符合你生活态度的东西，并且你觉得你负担得了，你买得开心，那就是潮流生活，是吧？认同吧，认同打在公屏上面，好吧。那今天的节目先到这里，喜欢节目的话记得给我301播点个关注，我们下期再见，拜拜。哎，你少说了一句什么？你的 slogan。 我的 slogan 嘉年华牛逼。